5首著名唐詩。春曉，孟浩然。孟浩然筆下的春天，早晨充滿生機。詩人描寫了半夢半醒間，聽到鳥鳴，想起昨夜風雨過後，花落多少的悠閒情懷。春眠不覺曉，處處聞啼鳥。夜來風雨聲，花落知多少。靜夜思，李白。由詩仙李白所作，是流傳最廣的唐詩之一。詩中將床前的月光比作地上的霜，表達了詩人在寂靜夜晚對故鄉的思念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舉頭望明月，低頭思故鄉。詠鵝，駱賓王。這是唐代詩人駱賓王在7歲時寫下的詩作。這首詩節奏明快，形象生動，透過觀察我的動作和色彩，非常適合小朋友朗讀和記憶。鵝鵝鵝，曲項向天歌，白毛浮綠水，紅掌撥清波。憫農，李紳。詩人李紳描繪了農夫在烈日下辛勤勞作的情景。這首詩常用來教育小朋友，要愛惜糧食，明白粒粒皆辛苦的道理。鋤禾日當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誰知盤中飧，粒粒皆辛苦。七步詩，曹植。傳說曹植在七步之內作成此詩以保存性命。他以煮豆為喻，勸誡人們要珍惜兄弟手足之情，不要互相傷害。煮豆燃豆萁，豆在釜中泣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。